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新。生物多样性公约缔约方大会第十五次会议将于10月11号在云南昆明举行。那目前呢，大会的相关筹备工作已经完成，新闻中心呢也已经正式的对中外记者开放，就是我身后的这一片区域了。那未来几天呢，小新将会在这里完成大会相关的报道制作。那这个新闻中心到底长什么样子，有什么特别之处呢？下面呢，小新就带大家一起进去看一看吧。首先映入眼帘的就是我身后的这一片公共媒体的工作区域。那在这里呢，一共设置了150个工位，并且配备了电脑。那在身后的这块大屏幕上呢，也会实时的更新大会的一些相关内容，来方便媒体记者完成自己的报道工作。那因为这次大会的主题呢，就是跟生物多样性有关的，所以在整个新闻中心里边，跟生物多样性保护相关的元素呢，也是随处可见。那比如说像我身后的这一幅长达12米的这个工笔的重彩画，就是一个很好的体现了。那在上面呢，有很多大家比较熟悉的一些动物，比如说像白家长臂猿，还有亚洲象等等，一共有40多种。那也体现了咱们云南地区生物多样性极为丰富的一种特点。那在新闻中心呢，还提供了像这样的玻璃瓶装水，并没有提供一次性纸杯，还有一个签名区域，记者可以写上自己的名字，在会议期间呢就可以重复利用，既卫生又环保。还可以领一些纪念品，比如说像这样的明信片，还有鼠标垫呀，茶杯等等，还有环保袋。除了在这边有一个公共媒体区域之外呢，部分媒体会有自己的工作间。那咱们中心社呢也有2间工作间。那现在就去看一看咱们的这个工作间布置的怎么样了。那这个呢就是咱们中心社的工作间了，已经完全都布置好了。这里呢还张贴了很多有云南特色的一些图片。那参观完新闻中心的一个最大感受呢，就是整个大会是将绿色、低碳和环保的办会理念贯彻到了大会的全过程。那现在我就回到了咱们中国新闻社自己的工作间了，也希望大家呢能够继续关注咱们中新社关于这次大会的相关报道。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